这楼顶不会是那红螳螂吧？应该不是吧？不是，我看衣服好像不是。风油精还没死呢。风油精怎么没杀人啊？说不定他害怕了，他只是无意中打到你的，所以不要去纠结了。一波走位，一波直接把我暴虐，这2波顶级他高手。的那个走位只是他卡了，他只是卡了，你别在意好吗？你去打他呀，约。是红螳螂吗？是红螳螂吗？看衣服了没？不是红螳螂，不是。这个人好猛啊！4号，快去支援一下！4号，你拉到那个山头去抽那个楼顶，4号可以抽的。降落伞呢？哎降落伞。搁这里可以抽，对，直接抽楼顶。哎呀，完蛋了！桑桑。哎，这是我全部都要了。对，没找。我有，你等楼顶下去了。4号，你枪我奶奶压的都比你稳啊！4号。奶手劲儿挺大呀。楼顶没了，楼顶还一个。三个人这个，他总有狙啊。4号探个头直接给他秒了，4号。探个头直接给他秒了，4号。相信你的枪法。他抓你了，他上龙了。我操，牛逼！这也能打倒？压，4号压，直接压楼下下。都打倒了还不上，此时不上等待何时啊？前方有危险！几乎我墓园杀起来是吧？看墓园操作。这队也挺猛的。阳台。全崩屁股。2楼阳台都有。有雷吗？丢雷啊！丢反弹雷啊！没有雷了。4号有雷吗？我靠！有雷有，楼下有人。跳下来了，一个在外面，2个在外面，还有一个后面屁股后面，4号屁股后面，追过来了2个人。哇，这不就是风油精吗？